宇真哥，几天不见，你憔悴了好多。宇真哥，我知道你很难过。我们三个一起长大，郑荣哥一直把我当亲妹妹一样疼爱，现在他走了，我跟你一样难过。你别说了。宇真哥，你别太自责了，好好保重身体。毕竟还有我呢。真羡慕你啊，我这秦王的小医生一上手术台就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下来了。哥，你找我呀？老天安排了你这么勤劳的小医生去挽救生命，像我这样的人啊只能游戏人生了。哥，你来了。这个世界上只有你知道我在这儿。哥，你说我们老了还会不会在这棵树下这么快乐的聊天啊？我记得我们在这底下埋过东西，是不是啊？亏你小子还记得。等我们俩老了，走也走不动了，再回到这儿，看看以前埋过的宝贝，该多好啊！振荣，我们不是说好了老了以后还会来这里吗？我们不是说好了一辈子做兄弟吗？我永远都无法像以前那样保护你了。怎么了，思贤？你怎么不吃啊？小苏都出了这样的事情了，我还怎么吃得下？邵医生的事情呢，确实是太突然，我也从来没有见过雷总那么难过。我看他那个状态呀，估计很久缓不过来了。那他们俩多相爱啊，那才几天就生死离别。我真太想不通了。思琪，这生活呢远比电视剧精彩，生命本来就很脆弱，别多想了啊。其实这两天发生这么多事，我更加想清楚一件事情。什么事儿？就是我们的好日子要更加珍惜呀。我们俩谈了也快两年，虽然还没有那么有钱，但奋斗了两三年，拼一套房子首付肯定没有问题。行了，你打住了。振荣，好久不见，你好吗？臭小子，从小到大事事跟我争，什么都比不过我，赚钱不如我赚得多，基建你也赢不了我。
继续跟我争，你怎么就逃了呢？怎么，这一次你就打算彻底认输了？真柔，你说我们两个会活到很久，会活到头发都白了，牙齿也掉了，两个可怜的老头剑也记不动了，只能相约去钓鱼，一钓就是一整天，嘴里还碎碎叨叨念着儿时的那些事儿。可你怎么说话不算数，说走就走了。凭什么是你？怎么都不应该是你。